三个话呢，哈，那个问题啊，主要是出就是那个我之前在设定的时候是在我的 D 碟 ，OK 哈，那这个时候的话，因为我把它放 C 碟，所以呢路径变更了，那变更的话就没办法开，所以呢我必须哈来把它做个修改，那要怎么修改哈？我跟各位讲一下，其实没有那么，当然第一个你可能要把这个，如果你电脑里面没有这个 Notepad 加加的话，如果有就不用哈，那怎么修改哦？第一个。我们一样到 C 碟底下的那个 Python 384这个目录。第二的话呢，到那个 Scripts， 啊，打开来哦，打开来之后的话哦，接下来的话，请你找到 Spider 点 exe， 这个档案 ，OK 哈、哦。Spider， 我把画面先切一下 ，OK， 画面切一下哈。哎，特别重要。然后呢，因为在 exe 哈、哦、里面其实还是可以做一些设定，那怎么去修改啊、哦？首先的话，第一个按右键，把这个本来是点两下把它打开了啊，现在按右键哦，右键之后的话呢，如果你有安装这个叫 Notepad 加加的话，这个软体它会跳出来，它会出现说 Edit 哈、哦、with Notepad 加加 ，OK 哈、哦、啊，如果你有装，如果没装的话啊，那你就把它装一下了，那就找到那啊 download 下来啊，安装的方法很简单嘛，那。下载，然后打开来，下一步、下一步、下一步就 OK 了哈、哦。那装完毕之后，就会有这个设定。那怎么改啊、哦？特别注意哦，其实也非常简单，你就按右键，在 Spider 点啊、这个 Spider 3点 ES 按右键哈、哦，然后 Edit with Notepad 加加。那打开之后的话呢，它里面就会出现很多乱码，那不用管，你就直接拉到最下面。最下面之后的话，那有一个地方你就看，你应该就可以，就是拉到最下面之后哈、哦，你就可以看到呢，它这边有一个叫什么 C 冒号，有没有？本来是应该是 D 冒号了 ，OK 哈、哦，本来是 D 冒号，有没有 ？D 冒号嘛哈、哦，那 D 冒号意思就是在 D 碟，那我其实只要改一个字啦，就是把 D 改成 C， 就这样而已哦，啊，其他不要乱改哦，没事不要。因为你改错了，等下打不开了，这个程式就坏掉了。哦，只要把 D 改成 C 哦，然后其他不要动。OK 哦啊，因为其实主要是他找不到这个路径啊，哦，所以他刚刚不是跳出来找不到。再来很简单，你就把它储存 save， 然后就把它关掉就可以，或者整个关掉也可以了哈、哦，关掉了。那再来的话呢，你就直接再点开 Spider， 这个时候的话呢，程式哦。那就可以直接让你 run 起来了，就不会有问题，就是这个地方而已。所以以后如果你放另外一个地方哦，你很简单，你只要把它改个路径就好了哦。如果你是回去的话啦，假设你刚好放 D 碟，那就都不用改，点两下就开了。但如果你是 C， 那一样这样改 ，OK 啊，应该不会太困难吧？哦，那打开之后的话呢，其实我们将来程式哦，就直接在这边写就 OK 了。哦 ，OK， 那你当然它预设有一些这些程式码，你可以把它 delete 掉，没关系啦。哦，然后放大的话就 Ctrl 加 Ctrl 减，哦 ，Ctrl 加可能可以放大缩小。那其实跟这待会会再说一下。那怎么建一个新的 Python 程式哦？其实它预设叫 temp 点 py， 如果你要建一个新的，你可以点那个 new file， 哦，也可以把它怎么先打开，打开之后建一个新的。那个 py， 那你就可以上面的注解这个可以把它删掉了。如果你不需要的话，那就可以开始打程式了。那比如说我今天呢，假如要打一个程式啊，比如打什么？最基本的一个简单练习啊，比如说我今天呢要做一个简单的计算啊，比如说 a 这个变数它里面放什么？放 3，a 等于 3， 那意思就是把3放在 a， 所以呢就产生一个变数叫 a 的变数。里面放3，好 ，Enter。第二个的话呢 ，B 里面放什么？放5好了 ，B 等于5。那如果呢，哈，我再多加一个啦，哈 ，Sum 等于 A 加 B 的话，对不对？哈，那加完之后的话呢，再把它结果 print 出来的话 ，print 的话打一个，哦 ，print 就是把这个，不过它有时候会蛮聪明的，有没有？你打一个 PR。它有时候会提示的哦，但有时候提示有点慢。那如果你确定这个是你要的哦，你可以把它点两下，有没有？然后呢，在这边把什么 print 出来呢？把那个 sum print 出来好了。OK， 哦，哎，这个时候的话呢，
那如果把它 print 出来，结果应该是什么呢？应该是8 嘛，哈，那你要怎么执行？执行的话，上面有个 run 有没有 ？run 或者它刮弧有个 F5 吧，那你可以按 F5 或按这个执行，那 run 一下看看，这个时候它会跳出来哈，它问你说，你的要 run 在哪里 ？run 在 cursor， 那你就直接什么，直接按一个 run 就可以了哦，在它的下方有个 run， 按一个 run， 这个时候的话你会发现哦。 它会把结果帮你显示在这里， 8 就出来了。OK， 哈，大概是这样一个简单的程式了哈。啊，另外的话呢，顺便讲一下哈，如果我今天呢，希望啊把这个程式因为字太小怎么办？其实很简单，Ctrl+，Ctrl按住再按那个右边的加号，有没有？哇，这就放大了。刚刚那个字那么小，看得很痛苦啊。OK 哈，然后你要缩小的话，Ctrl+。 OK， 这样子，这样很重要。 OK 哦，这样的话可以很快乐的写程式了哦。好，那这样的话我们就写出了第一个程式了。啊，最后你它这个程式的名称预设它这边会有一个点 py 啦，所以你将来也可以把它存档，存档的副档名一定叫什么什么点 py。啊，比如说你要这个程式啊，假设你要存档，你可以 save 一下，它会问你说你要存在哪里。那当然最好是你有一个路径给它放哦。 因为现在我们是没有建一个目录给它，要不就是你可能先放在桌面上好了。假设桌面上我取名称叫 test 好了哈，假设了我们这第一个 test， 那副档名一定是点 py 哈，所以呢你就直接把它存档。那这个时候呢你就建立一个叫 test 点 py 的一个程式了。OK 哈，所以这个是我们第一支程式。哦，啊 run 的话呢就直接输出，它就把8的结果把它 run 到这里。 但是这样好像太阳春了，好，所以待会可以再加一点东西，好，来画面呢再还给各位一下，试试看，好 ，OK， 所以第一步的话，哦，请各位注意一下，就是先把那个什么呢，先把这个 spider 先开起来，我开起来之前哦，请各位注意啊，按右键哦，你先看一下你有没有 edit with notepad 加加，如果没有的话，哦，你就再到那个 Google 上面搜寻那个 notepad 加加啊，这个。 Notepad 加加我还蛮推荐各位一定要安装。如果你电脑里面没有 Notepad 加加，建议一定要把它装起来。啊，你又装哪一个呢？你就 7.9 这个最新的，啊 7.9 download 下来，然后这边有个 download， 直接就按 download 就可以了。哦，download 它，然后它下方就有一个啥叫做 npp 7.9 install 点exe， 啊，你大概 3.6 MB 吧，哈，大概几秒钟就下载完了。 下载完之后你就怎么样，把它打开，然后下一步就 OK 了。啊，理论上好像我们这边电脑大部分应该都会有啦，因为这个软体实在是太重要了。只要写程式的时候啊，通常都会装这个软体，因为它等于是记事本，顾名思义嘛 ，Notepad 加加，意思说哦，它的功能会比原来那个记事本阳春的版本哦好太多了。哦，主要它可以任何程式哦，在上面都可以，它可以帮你做颜色显示出来。 啊，或者说有些那个档案呢，你要把它开起来的话，你也可以用这个 editor 按右键，好 ，editor with notepad 加加，好，试试看哦。